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不是讲VPN，今天想讲一下 Tesla。Tesla 是应该大家都知道，它是世界上最大的电动车生产厂商。它的小轿车真的很吸引啊，但是价格就比较贵了。但是它现在近来发布了一个概念车，它不是小轿车，而是一台自行车。这个自行车的设计很简单，跟 Tesla 一贯的作风是一样的。你看它的设计是很流畅的，而且它里面包括了很多技能的系统。但是这只是一个概念车，但是现在还没有发布它的价格，还有就是出货的时间。大家耐心的等待一下，看它的价格是不是很吸引。它的设计主要是有包括环保呢，还有容易驾驶，还有就是减小这个路面的交通，还有就是把这个价格降低。当然了，它只是一台自行车，它的价格应该没有小轿车那么贵吧。还有它的设计在前面的在它的影片中 Model B 呢，它是一个传统自行车跟路面车之间形成一个桥梁的作用。它的车的设计是把手和这个脚踏板是可以收纳的，还有它转动的时候，只要你左右转一下，它就会自动的转向。这个控制是更加的比传统的自行车可以说比传统的自行车更加容易的控制的。还有在它的影片中有介绍到了，在它这个 Model B 的前面和侧面还有后面有这个雷达的感知器，就好像在用家的周围有一个保护性的气泡，就是会提醒附近有障碍物。虽然这个 Tesla 还没有正式的公布它的动力的设计，但是应该是会有双驱动的，就是前后轮胎都有一个驱动器，还有配备这个防震的功能的。另外就是在这个双驱动的情况下，它的行走就会更加的稳定和容易的控制。还有在这个 Model B这个自行车的前面有一个长长的一个显示器，它是可以显示现在运行的速度，还有这个可以运行的时间，还有一个map 就是导航。这个概念车应该这个自行车还是可以自动的驾驶的，还有这个自动驾驶的功能。好了，如果真的会有这个电动自行车的出现，你会考虑吗？应该这个价格跟小轿车应该有一段距离的。这个在对城市的用户来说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新的交通工具。好了，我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了。喜欢我的频道的请点赞，还有分享给其他的朋友。谢谢大家，再见。